系男吴秉承吴师傅。吴师傅好，各位妈妈大家好。我们今天呢也要在这个小满的这个时节呢做一个幸福的料理。对，小满的时候就这样软软阿扎阿扎阿罐的吸吸啊，不开胃这样子。对，对不对啊？可是接下来夏天要流汗，就有很多体力啊要补充。对，体系力是要吃几罐饮用的嘛？对啊，可是用那个就是啊软细不好，心情不好，你再吃很多。那个油腻的东西还是什么就会不舒服，对，所以也会像老公啊要上班需要有体力的，那怎么办？小朋友上学需要有体力的，嗯，好，那这些肉品怎么让他属于吃肉加些加吧，你让他会加个吃了会开胃清爽，是又清爽的感觉。好，那我们今天针对这个要做什么呢？今天来做一个白灼嫩牛肉。我们刚才看看我们的肥牛白灼口味怎么做呢？来，好嘞，那我今天就是在直接在我们全这边买到的这个肉品的部分呢，我今天挑的就是它。就是火锅肉片，就是用火锅梅花肉。梅花肉，牛肉也是有分梅花、五花的，对不对哈？梅花肉，五花的话，它的油脂就非常的多。对，那你可能会觉得，哎，是不是会太油腻的感觉？那其实你可以挑这种的，就是梅花肉。可是这个梅花肉，你会觉得，哎，我爸背给哦，这梅花肉被菜成哦。要注意火候，会不会烧？对啊，所以今天教妈妈这个如何做让它不老。梅花怎么样可以不老呢？不老梅花。对对对，不老梅花。好，我们来看不老梅花做起来要注意什么事情。来来来，啊，这要备等来归啊，真方便哈，又该怕归。好。我以前都不会这样拆，我现在都会学你，好快。真的，以前在那边拆半天。包括那个买一个中华豆腐，对，没有这样。没有，我就直接对切就好了，拉出来了啊。那妈妈觉得，你也可以这样子切哦。来，这就我们就是教妈妈一些小撇步了哈。来，这种火锅肉片一起给它下呢。好，起给它下来。你看，一些薄什么油灰，都有筋，啊，加有几条，加几条筋。好，那除了没等来，其实哈，你只要制造它的所谓的肉质的一个质感。其实镜头处理。不要处理。来，我准备这个水清碗，这边就滤瓶哈。梅花肉你有 DR 贴出来哈，它像是不是一片一片已经帮你排好了，对不对？你这时候一片一片呢，你就把它拿起来。要分开吗？先把它分开，好，因为分开之后哈，你就能很好掌握说它的整个片状的形状。对，你看，我只要怎么被揪，它就吸水了。就咱们去怎么被揪溜起来。好来，而且后来哈，加九花莲藕粉。好，莲藕粉。用包起来哦。用撒的滑嫩的来源就是这个哦。是，先把包起来。我以为你要先调味，不用哦。不用不用不用，我调味进去之后，我这个牛的味道全部就是变酱料的味道。所以就不要那种红烧的感觉，我们直接走清炖路线。对对对对，就是这个酱料是在外面，所以这样吃肉就不会觉得很有负担。没错没错没错。你看天气很热的时候，你就会想说，那我们今天改吃一个清炖的牛肉面啊，对不对？对啊，一样都是牛肉，可是感觉不一样。是的，你看我这样拨一拨，捞捞捞就好了，也不要太多哦，一些些就好了。因为呢，我叫我妈做一个动作，就是这个牛肉拌好之后，有没有像这样撒粉拌好之后，不要急，你就放在旁边放一下。让它静置一下静置一下，它这个粉就慢慢的跟这个牛肉的这个所谓的它的血水一直结合结合，肉粉肉的本身呢，它就吸这个粉进去，就你浓我浓了，对，就存在这挂盐机，赶快，我肉中有粉，粉中有肉，对对对对对，所以要先加牛肉挂盐机好，等下粉人啊粉人呢，一照出来好不好？对对对对，这样子吃起来，老公小朋友觉得，这把我搞好，真是去倒霉啊！对，女生化妆哦。是，你有两个讲哦，这个是顶级牛肉。好来，用了顶级的莲藕粉。我现在准备几个豆芽菜。这豆芽菜喜欢被配豆芽菜玩一个戏，我们要让它是清爽的。咔哧咔哧这样就快点注意分，不脆不脆不脆，挤蔬菜的水分，那就不怕那个肉老也都没关系，混在一起吃。对对对对对对，然后你看我这个菇菜哈，生菇菜，好，今天它臭的小蔬菜有不？我就该切细细的。为什么？你等下加起来它袂割牙。粗的。尤其是这段时间哈，你啊，除了食欲不好或者是觉得显鲜，加几个菇菜在这个食材里面，增加一些是所谓的抵抗力，都非常好。对，韭菜可以增强我们免疫力。对，好来，而且板板呢？OK， 来，剥了。一起哦，一起。好，白灼的意思就是杀，对不？就是烫。
好，那所谓的白灼就是以你的食材它的熟成度该要多久，你进水的时间你就要掌控好。白灼就是沙，就是沙，按照沙很重要，不然过头，不然太保险。白灼虾啦，白灼什么螃蟹啦，或者啥东西沙哦，这沙意思就是你这个水的温度跟掌控，你要把它控制好。那水里面要有味道吗？要有一些些，好，你看它盐巴去输到肉体的话，好，因为白灼本身还是需要说它在水分在焖的时候，它是需要有一点点味道，它会觉得沉水比沉水比，对对，好，好，来阿杰你回来，哦，这个蔬菜这些行肉体，啊，阿喜欢这些行肉体呢，第一水较清气。哦，第二，即个撒料料，即个水有即个蔬菜、菇菜清香味，清香味。你即个后边牛肉较溜的时阵，即个牛肉直接沾到的就是菇菜清香味，就直接等于是变成用高汤涮，对不对？对对对对对，蔬菜高汤。顺序很重要，白灼这一锅水是有学问的，是是是，对不对？先加点盐，对不对？有点味道。好来，阿希望后啊哈，菇菜变清啊，对不对？现在姜丝一般都是撒在上面，对，现在不要，今天一样再过一个热水。啊，连水都有去腥的效果。啊，去腥，另一方面这个姜丝等一下有过了热水之后，它跟这个牛肉的质感就会更好。哦。袂安尼，袂安尼切切啊，咸咸啊呢。嗯，不会太辣。对对对对对对。就不会说有些生的，有些熟的感觉，像豆芽菜是熟的，可是这个姜是生的。对对对对对对 对, 对，好来，这边起锅回蒸，那个香油。那有点油脂上去，哎，这夏天做起来好轻松哦，很轻松，对不对？肉抓一抓也不用怎么，对，你看这很轻松哦。等一下那个酱汁让你更开胃，哇！来，目前你就拿筷子哈，它现在已经稍微把这个粉呢把它吸收了，对，好，你有用筷子去捞它，哦，它就很干爽，好，你就把它拨进来，哇，滚水下锅是不是？是，滚水下锅。啊，滚水下锅就是因为你量大的时候，你看温度是会降，对啊，马上就下降啊。对，是不是很会很容易就降下来？粉红色的，对，就是粉红色的状态啊。所以降下来之后，你不要一片一片慢慢弄哦。那你的牛肉的熟成度就会不同哦。好，我来阿西马肉快速把它拨一锅，是用那种70度的温水泡。对，好，把火关掉了。好来，阿西马哈，你看这个哈。它的粉红度的程度有没有变色了就可以变色了就捞起来，然后就拌在一起。对，那就移过来这里，来就铺上去了，就铺上去了。哦，快，好快上菜哦，这道请客也蛮方便的，肉可以先要放着啊，上来就要上菜的时候，丢一丢就好了。放着牛肉，哇。再来就是这个很重要的酱汁要上去了，酱汁是要肉的原味，然后又不会腻。是，嗯，好来开胃的东西来，这个季节一定要蒜头。因为头壳昏昏啊，那个蒜头。最近早上起来都会这样，你不觉得吗？对对对。因为最近睡得很饱，过起来就是觉得就好像有人睡太多，睡不饱，又睡不饱那种感觉。对对对对。哦，来阿拉香，跟天气有关。开胃，哦，刺激你的味蕾，而且可以让你排汗。哎，对，哦，这个很重要。嗯，好，来，肠啊，放一半溜去，然后另外一半撒在上面，让它有点绿色。好，来，导油膏，酱油膏，两大匙的量，回溜了。好，好，再补一些酱油。哎，像我儿子，如果他不喜欢吃葱啊，是不是可以加姜泥？不吃葱你就干脆葱就放旁边哦，或者是你不吃辣，辣就放旁边，对对，那他可以自己就讨厌他吃，我他都不吃我爱吃的，对啊，香油进来，哦，糖一些些，哦，好，这个不会，但是黑黑的是什么？改黑黑这个蒸拌好再进来。这个黑黑的，就是让你的这个口腔里面不断的有口水分泌出来。哦，什么？乌醋？是。啊，这个牛肉有加乌醋哦，好特别哦。乌醋不是都应该跟蚵仔米刷鱿鱼羹之类的吗？来，一大匙乌醋。我话说，我正在嚼的口水就流出来了，是不是？对，真的耶，夏天要吃一点点醋，可以刺激那种。这你光讲乌醋，这边两边就有分泌口水。来，我拿个汤匙。哦，好，大汤匙。真的是幸福料理，大家都幸福，大人小孩都开心的料理。哎，试吃。哦，对不对？菜也好吃，那姜刚刚好，不会过辣。嗯嗯，我会加嘞。
哇，这好适合小满这个季节哦，有一点辣又不会太辣，有点肉又不会油，对，嗯，小满的满足，简单好做又好吃，最重要就是这个季节又开胃，哎，蛋白质嘛，补着，阿哥补现在油没有负担，对，嗯，试试看哦，小满的季节，胃比较无亏的时，用筛买上较好食，谢谢。